朝鲜的酷暑没有空调，因供电限制风扇也用不了，很多人露宿操场。今年夏天，热浪席卷了整个东亚，在本应比较凉爽的朝鲜，许多人也深受其苦。据悉，在朝鲜第二大城市咸镜南道的咸兴市，由于热得睡不着，很多居民露宿在公共运动场等户外场所。8月14日，居住在朝鲜北部地区的亚洲新闻社特约记者发来了一篇关于朝鲜酷暑现状的报道。在操场上铺木板盖被子睡觉，甚至还出现了出租蚊帐。据官方数据，1999至2020年间，咸兴市在8月的平均气温相对宜人，最高温约 28.1 摄氏度，最低温约 19.9 摄氏度。然而今年的酷暑打破了过去的温和记录。据 The Weather Channel 气象频道报道，该地区自8月以来，气温已连续在30摄氏度以上，高峰曾达到35摄氏度。对于一个少有空调的国家来说，这样的天气对居民造成了不小的影响。由于大多数朝鲜家庭缺乏制冷设备，甚至连经济相对宽裕的家庭也只配备了电风扇。然而不稳定的供电使这些设备常常成为摆设。面对高温，咸兴市的许多居民开始选择在户外过夜。在这片以往昼凉夜清的地区，如今的露宿者有他们特殊的生存智慧。露宿在操场找寻夜间的凉爽。每到下午4点左右，咸兴市的老人们会开始在公共运动场上铺上凉席，占据阴凉的角落。这些地方随后被希望避暑的人们用木板加盖成临时的床位，盖上被子，试图在星空下入眠。为了得到这些相对舒适的睡觉位置，需支付约1000朝鲜元，约合8元人民币的占位费。这样的收费形成了一种微妙的商业链，甚至出现了出租蚊帐的新兴市场。蚊帐呈三角形，高约40厘米，以纱布制成，租金同样是1000朝鲜元。参与这项生意的老人多是生活困难者，他们不仅出租位置和蚊帐，还销售水、面包、啤酒等食品，成为他们微薄收入的重要来源。这样的小买卖在极端天气下成为生活的一部分，也凸显了在困境中生存的智慧。工作调整，早晚的凉爽黄金时段。另一边，在朝鲜北部的两江道惠山市，地处白头山路的这座城市通常有着凉爽的夏季。然而今年8月，惠山市也经受了罕见的高温考验。为应对白天的酷热，许多企业和政府机构主动调整工作时间，从传统的8小时工作制转变为避开正午高温的灵活工作法。早上5点到10点上班，下午4点到7点继续工作。这种调整不仅提高了工作效率，也最大限度地利用了清晨和傍晚的相对凉爽时段。惠山市的居民大多住在带院子的平房中，不需要像咸兴市的居民那样到操场露宿，他们则利用自家庭院、屋顶甚至仓库腾出睡觉空间，以逃避室内酷热。供电困境，划清界限的用电策略。用电不足是另一个制约因素。在朝鲜，电力供应被划分为不同用途，工业线路供党政机关、工厂和商业场所使用，而居民线路则为普通家庭供电。据报道，在经历了7月底的暴雨停电后，惠山市在整个8月几乎每天只提供短暂的电力供应，工业线路每天供电4至5小时，而居民线路则捉襟见肘，供电仅1至2小时，市中心地区供电3小时左右。为了最大限度地使用有限的电力资源，各地开始打击不必要的制冷设备的使用和冰块的生产，以确保电力能优先供应重要的生产活动。这种策略显示了在资源紧缺背景下的权衡与优先。不过，这样的措施对居民日常生活中的舒适性构成了不小的挑战。在这个特殊的夏天，朝鲜居民们用他们的方式在面对气候的极端变化，露宿、调整工作时段、省电，在生活的每一个细节中体现着适应与求生。面对这样的局面，朝鲜政府和人民都展现出了灵活适应的能力，以及共克时艰的社会韧性。供电不足与高温下的生活不便是否可以通过技术与制度创新来解决？
欢迎评论区讨论。